再把我们刹车线拉出来，然后把我们线圈放上，线圈从里边插进去。明台，然后插到我们这个孔里边去。看好这个线，它这个线呢是有那个卡孔的。把我们线给插进去，然后5号内六角把我们刹车扭紧就 OK 了，把我们刹车调紧就好了。